今天我们要给小猪佩奇做一顿美味的年夜饭。首先，让我们来煮一下西红柿。西红柿变成了红色的。接下来，让我们来煮一下茄子。茄子变成了紫色的。然后让我们来煮一下玉米给小猪佩奇。玉米变成了黄金的颜色。做了好多的蔬菜，接下来让我们来做点肉给小猪佩奇。这是鱼肉。鱼肉煎成了红色的。太大块了，让我们切小块一点，这样子吃起来会比较方便哦。美味的煎鱼做好了，接下来让我们来煎这一个，这是什么呢？它被煎成了黄金的颜色。那这是炸肉饼，你们喜欢吃炸肉饼吗？切小块一点，这样子吃起来会比较方便哦。美味的炸肉饼也煎好了。过年了，还要吃饺子呢，让我们来煎饺给小猪佩奇。饺子会变成什么颜色呢？香喷喷的饺子煎好了，饭煮得怎么样呢？好嘎好嘎！太棒了，饭也煮好了。佩奇和乔治已经忍不住想要来吃美味的食物了。让我们来喂给他们。乔治喜欢吃肉，把煎鱼喂给乔治。佩奇喜欢吃蔬菜，把玉米喂给小猪佩奇。然后再把香喷喷的米饭喂给小猪乔治。他们开开心心地吃了起来。那你们最喜欢吃的食物是什么呢？欢迎在视频下方给我留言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